下一个是真油味，真油味的话，其实你很常看到它，但是你不会特别去想到它，它就是一个默默陪着你在身边的一个朋友。我觉得给它一个尊重的 B 的末尾，最主要是吃它的酱烧味。下一个是不是哥们虾味鲜，我们家其实蛮常出现的，但是每次我都不会把它拿起来吃，因为我觉得虾味鲜它吃起来超干，每次都会把我的口水给吸干，所以我给它放一个 C。OK， 下一个是我们的益美小泡芙，益美小泡芙肯定也是妥妥的 S 级啊，还没有遇过不喜欢益美小泡芙的人，不管是常温吃还是冰着吃都超好吃。我觉得唯一能改善的就是每次吃完之后，它的盒子都会粘一大堆的那个糖霜，就要慢慢去把它挖起来吃，就是有点难受。OK， 好，下一个可乐果，可乐果其实是一个蛮经典的存在，原味的话我会给它个 B， 但辣味我会给它 A。我觉得可以给它一个 B 的头。下一个是我们的营养口粮假头巴的代表，因为它非常便宜，我觉得给它一个回忆杀的 C。最后一个是我们的绿色乖乖，其实乖乖很多口味，但是我大部分都只是绿色啦。台湾神秘力量的代表嘛，我们给它一个尊重，我们给它一个神秘力量的 S。OK， 以上是我的台湾历史排行，你有你的排行吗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